资源谱概念很简单，一个是资业，一个是原谱。资业的部分就是我们如何把它做到让群众可以接受，我们简单的做法就是打包，我们用两种方式去打包它。一个叶子的部分我们叫做落叶胶囊，当下雨或是你浇水的时候，你先把落叶胶囊浇湿，这里面是不是就变成很多生物所需要的资源？好，那生物聚集到落叶胶囊周边，你不需要去送土，这些生物会帮你送，而且会帮你形成团粒，好，让这个地方的土壤它会得到最佳的状态。一个受益的是谁？就是我们的大树。好，然后第二个形式就是我们讲的生物饭店，它就是把一些比较粗大的枝条，好，你把它裁切成适当的长度，一样用铁丝圈把它套起来变成一束，然后你可以把它用立向或横向就放在地上。由这些枯枝形成的木树呢，这个生物饭店呢，为什么叫做饭店？饭店基本上就是公吃公住，好，枝跟枝之间会有很多空隙，生物就会入住，吃喝拉撒生老病死。所以说只要木树在的地方，附近的土壤环境就会得到改善，然后你可以把它摆放整齐，你只要做一次工，好，就结束，就放在那里。那原圃呢，如果我这个地方只是枝叶放在那里，其实生命力还不够，而且它没有办法达到最佳的环境优化的状态。这些落叶胶囊啊，然后生物饭店所做的范围里面，我会在里面种植生物，它接受光合作用，这些植物的根系它就会提供很多的葡萄糖，好，去涵养土壤里面的生物，这样整个土壤生物网就会开始健全起来，然后你的周边的环境就跟着开始优化。